黑龙江北纬45度黑土地种植的万哈农庄他们家的今年的头茬玉米，今年他们家升级了，升级是那个酵素玉米，打开就是浓浓的玉米香，今年用的是酵素菌肥，就品质更好。两分甜，他们家的玉米鲜嫩甜黏，看那个玉米味儿老足了，很优秀很优秀。他们家的玉米属于是一款没有任何毛病的，就是你可以闭眼吃，非常好。你收到的话可以试吃一根，满意了咱留，不满意可以退，拍下十根哦。新鲜的早餐，早餐最经常吃的就是玉米，方便。真空铝箔纸包装，蒸煮的时候一定不要剪开，你就早上起床带着包装往锅里一撂，煮个20分钟，你洗漱好了捞出来就可以吃了。建议大家煮，我个人试了几次，煮出来的比蒸出来的会更嫩一些，带着包装哦，很优秀，黏糯香甜。